三月之约已至，你在哪里？湖没开，为何还是不见？ 亲爱的默默，我有事出趟远门，小妹年幼不能独自在家，麻烦你帮忙照顾了，回来给你带好吃的，爱你么么哒。P.S. 猫仔很娇贵的，请严格按照饲养手册精心照顾，长大了会有惊喜哦。你挚爱的好友苏明谦。
知道。又摔死了！啰嗦，我已经抓到他了，不要再打电话过来了。这眼神好帅呀！这么飞。你们苏家真会给我找事情。我昨晚开会到凌晨四点半，现在急需睡眠。你要是再发出什么聒噪的声音，或者你哥再打来电话，我就让你们俩灰飞烟灭。我好像遭到了蛊惑。嗯。终于来到他身边了，真好。的事情啊，杀了他报仇。我们费尽心机来到他身边，难道就是为了报仇吗？当然。可是我觉得见都见了，不来一下就太可惜了。滚。那就亲他一口吧。我知道，其实你也想的，对不对？你再说一句，我就让你永远待在脑海里，再也出不来。你不签我签，哼，这个时候你压制不住我。这一刻就像从前。青哥，糟糕，被发现了。你到底是谁？你要干什么？我是苏然然，对不起，我没有恶意。别在我睡觉的时候靠近我。对不起，我出去。温柔的亲哥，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凶？有话快说。我要上厕所。卫生间在那边。我仅有的那点药力刚刚都被吓没了，现在化不了形，坐不了马桶。我还以为苏家的猫都精明得很，没想到还有你这么蠢的。哎，你快看看那只小猫。哎，看这个好帅啊。这里可以了吧，去吧。你怎么能让一个妙龄少女在草丛里面上厕所啊？那你还想怎么样？我要猫砂盆、猫厕所，粉嫩嫩的那种，还有猫抓板，抓上去
特别舒服。还有，还有猫爬架，要软软的那种，我可以窝在上面睡觉。欢迎光临，请问有什么能帮助您的吗？我憋不住了。我要借个猫厕所。啊，借。啊，好舒服。所有猫用的东西都给我抱一份。啊，要粉色的。哦，好的，请稍等。好帅啊，看见女喵怀间的男人最帅了。先生，您的猫好黏你啊，一般猫都不这么亲人的。因为它不是猫，是猪。该买的都给你买了，以后老实点。嗯，我一定会乖乖的，谢谢亲哥哥。谢就免了，谁让我欠你们苏家的。喵的，我实在是受不了了，你能不能别叫得这么恶心啊，要你管。我们是来干什么的吗？都这样了，咱们不看白不看。开门，开门呐！没想到，这家伙修炼的能量还挺纯粹的。